松下 ES-RL21 继续刀换电池，做一个完整的拆、更换以及安装的视频，给大家分享一下。今天给一个剃须刀换一个电池，我们把这个过程给大家展示一下。第一步呢，我们要拆掉尾部的一颗螺丝，然后把这个尾部打开。第二步呢，是把它两侧的一个保护盖给它撬开。这个要小心点，因为它是防水的，所以结构是比较精密的。对，从这个地方可能好拆一些。这个要小心一点，它的卡扣。拆下来一面。另外一边，然后就是有6颗螺丝，啊不对，应该是先把这个拆下来。把它掀开之后，会露出2颗螺丝。然后就是这4颗螺丝，再加这面2颗，一共是6颗螺丝。剩下就是我们把它前后2部分、上下2部分给它打开。这个比较紧啊，我们可以先把这个地方打开，拆下来，然后找一个口，好，顺利的把它打开。我们能看到电池。这是它机器原装的2块电池啊，看一下。哇，它这个比较，我们把它拆下来。
拆下来第一个电池。第二个电池，我们要换的2个电池呢这是在网上买的，跟它应该是一样的，可以看一下。因为原装电池上面没有标容量，看不到容量。我这个新买的是700毫安时的。我们把它换上去，先把这一头插进去。现在是可以通电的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它装回来，就是把刚才的顺序呢逆序来进行。先把我们这个总盖儿上下的盖儿给它合起来，哦，不好意思，这儿有一个线夹着。这个地方一定要注意。好了。缝隙也比较均匀，那我们把这个顺序再逆着进行，装这6颗固定上下部的螺丝。然后背面，然后这2个是比较深的、比较长的螺丝。
这个地方按的时候，先让它推到上面，压下来，按到位，再往后推。好，剩下我们是防水的护圈儿，应该是这样。先把这扣上，没问题。好，最后把说明书的分解图给大家附上。